老公，我能带我的健身教练来家里吃饭吗？可以啊。派哥好。大冰箱孙良轩。一串，这你老婆？老婆快到了。叫我拿这么大2条鱼干嘛？帮我做成这么大的鱼丸。没问题，帝王蟹也要这么多啊1份1只吗？算你44斤。好，大波龙也来1只可以吧？可以。再来1筐生蚝，来1筐3眼蟹，来1筐黑虎虾、鲍鱼、贵妃贝、鱿鱼、花螺。别人盘鱼塘，你是来盘海鲜档的。再买只烤鸭，烤鸭是3只了，好吗？这么大一个鱼丸，你看。今天怎么这么开心啊？现在抽你1只帝王蟹提30。那我以后多买一点。好，今天贵客到，送货上门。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多海鲜，你看这个皮皮虾比我手臂都大，这个我知道，帝王蟹。大堂经理，这个呢？这月饼。这不是灵芝吗？像灵芝了吧？这是啥？犀牛虾。犀牛虾啊，很硬，跟我一。哇，这么多青螺啊！平时你只能给我买1、2只，今天派哥给你补充营养。哇，简直就蛋白棒。这龙虾跟鱿鱼每样多少个啊20个。 ？20个。哇，派哥你买这么多，你吃得完吗？今天不光我们自己吃，还要做多10份海鲜包送粉丝。哇，那你粉丝也太幸福了。他粉丝幸福，我就赚多点。这个鱼漂亮啊！这是什么鱼啊？蓝锅子棒很贵的，多少钱？1斤500克。哦，那确实不便宜啊！你看刚哥吃不到吧？老板娘，你卖海鲜怎么还带块猪肉过来了？送你们的，送我的烧肉。我给你露一手。我老婆可是猪肉女王。派哥，今天海鲜交给你了，猪肉交给我老婆。没问题。我的闺蜜也抢你的红烧肉。让他们来啊！老公，你好好陪太嫂的闺蜜们啊！可以。上才艺。哦。大家过来包饺子了。然后呢？这样吗？对，这样。哇，对，美不美？搞定了，人多力量大。等一下给你们放水煮鱼里面。这边是给粉丝准备了10份高汤海鲜包哈，里面有2只犀牛虾、2只富贵虾、2只龙虾、鱿鱼，还有日月明，鸡汤还有鸡肉也备好了。3道猪肉是我做的，猪红烧肉、徐州把子肉，然后卤肉饭的浇头。这边3道菜是派哥做的。这个是高汤海鲜堡，这个是水煮3鲜，里面有蓝锅子帮、饺子、羊肉，就是 Plus 版水煮鱼呗。这个是牛骨帝王蟹堡，特地给轩轩做的，还加了10个生蚝。哇！狗男人。我平时喊的那一句你会不会啊？我不会，你教我一下。来叫而已。来叫人。哇，好香！老公，你在潮汕好受欢迎啊！我韩人。
么样？哇，好吃，老师好吃。你不是喜欢吃海鲜吗？猪肉也是蛮喜欢的。猪肉女王的红烧肉最绝。